这位保时捷玛卡的大哥不听劝，开车拉着小姐姐去857，开车跑得飞快不减速，想在小姐姐面前装，结果把减震器干炸了，把小姐姐都吓跑了。大哥肠子都快悔青了。第二天拖车去到四公子店检查维修，结果经理说只能更换减震总成，换一条19800，大哥当场就炸毛了。想起之前在车友群有车友提起过我们，直接就从四公子店开车找了过来，得知我们维修一条3位数就搞定，大哥就在群里约小姐姐了。手艺人不容易，如果有缘刷到这条视频，麻烦伸出你发财的手给我点个红心，你的肯定就是对我最大的鼓励，感谢你们。如果是水无漏气就修复成功了，这样维修收多少合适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